要去工作，然后今天有怎么样？哎，我说我刚才不来入境，你可以入境啊，不是很好吗？对啊，就入境啊。然后今天是要拍照，我的摄影师 Brian， 你的助理，我的助理，国际摄影插画家，然后来当助理，我习惯。我们现在在走去摄影棚的路上，今天天气非常的好，所以蛮期待今天拍出来的样子会是怎么样，因为光应该不错。大包小包，然后有潮流界的代表。手上都没拿东西，我帮你背一个奖杯，谢谢。大家应该都知道我本人是一位非常爱喝水的人，因为喝水会怎么样？变漂亮。我从本频道的第一集就在呼吁大家说，每天起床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喝一杯温开水。这一次日本虎牌跟法国潮流文具品牌 Paper Tiger 联名推出这个超级可爱的保温瓶，运用充满法式风情的这个蓝色条纹，然后把虎牌跟 Paper Tiger 两个象征性的虎头藏在这个条纹里面，有一种这样子两只老虎在互看的感觉，超级 Q， 超级俏皮。这次的联名呢，还有推出另外两款运动场跟几何，设计的非常有艺术感，不管是放在家里啊，或者是办公桌上，都非常的漂亮。身为一位会随身携带保温瓶的人，我最重视的是什么？那种保温保冷，虎牌已经做得很好，做得很赞了，我们就不多说了。我最重视的就是抗菌。因为使用保温瓶，除了装水，有时候会装咖啡或是其他液体，我们就很担心会有异味附着。虎牌在它的杯盖跟它的垫圈上面有经过特别的加工抗菌处理，甚至还有通过日本 SIAA 抗菌协会的认证，让使用上更安心，然后异味啊细菌也更不容易附着。保温瓶的内胆啊，用了一个很赞的技术，叫做超级镜面加工 Plus， 光滑的内胆可以让异味不容易附着，另外也耐腐蚀，使用起来更安心。还有一点就是很多人不喜欢带保温瓶出门，就是觉得它太重了。这次虎牌用了一个轻量化的设计，像我现在手上这个保温瓶啊，里面装满了水，但我实际拿起来还是非常的轻巧，就算放进包包里面也不会造成负担。感谢本集财神虎牌赞助播出，现在购买全系列收藏组还有赠送 Paper Tiger 托特包，有兴趣的朋友记得参考下方资讯栏连结，或者可以到全台虎牌百货门市参考。谢谢播出，救命救命，哇哇哇！你眼睛瞪这么大干嘛？因为我要眼睛的改变。改变是什么意思啊？就是要让它变得没有近视。所以你今天是要干嘛？就是要去配另外一只眼睛。什么意思？讲清楚好不好？我要去雷射眼睛了。你今天要去雷射眼睛？对啊。讲了一副我好像不知道一样。Tell your ex-man, brush up on his openness, cause I'm in California trying to put you where the ocean is. Hit the text late like you just now opened it. Yeah, I believe that. 要开始哦。是哦。紧张吗？不紧张。我很期待啊。不是啊。欢迎。拜。等下会带你。拜。还好吗？一切？你看起来好像睡了一场哎，因为你头发很翘。你看得到我吗？我现在看得到你啊，真的假的？然后睁开眼睛，睁开看头顶的方向，下眼皮用棉签，那个棉签在包包里面都有。OK， 像做鬼脸一样帮它翻下来，药水点在这个下眼皮里面，有一滴就好了。左右手拿药水，左手拿棉签。实战。你紧张吗？先点他的右眼。右眼。先点右边，这边是右边。哦，这边是右边。好，给大家看。你要再这样一点，谢谢。因为这样才不用到这样，大概这样就可以了。往上看，然后用力挤。好，一起来。吓跑、哦！终于结束了，我换了一副新的眼镜，护目镜。你现在做完的感觉怎么样呢？我觉得现在还是水雾的状态，
但是有慢慢找回视力的感觉哦。然后其实在过程手术过程中就已经慢慢找到原本清楚的眼睛的感觉。这么快？嗯，这样我也很想做哎、欸、那你要不要接我去帮你谈。谢谢。我错了，我真的大错特错。想说今天天气蛮好的，就骑 U bike 好了。超级的热，好像是秋老虎吧这几天，所以蛮可怕的。我才骑不到20分钟，已经汗流浃背了。现在要准备去一个神秘的地方，汗流浃背到不行。好可怕。我们今天的行程呢是当练习生。我们不用出道吗？是吧？我没有要出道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呢就是要来律动。今天是律动的课，然后会不会一整堂都就是这样？有可能呢、欸。最基础的课应该就是。我跟你应该算高阶生吧？我是高阶生啊。对啊，只有你是初阶生，因为我以前是热舞社。我也是啊。对，那我是小白耶。对对对。等一下就被痛宰啊！很期待，很期待。等一下就是你知道热舞社干部都会一直在那边刁学弟妹，就说连这都不会。对，我等一下一定也会说出，我就这么简单。哦，因为我觉得我是练舞奇才。真的？等一下不要超烂。但我们现在在等老师。对啊，老师可能宿醉吧。我想也是。哇！那我教比较大，没事，慢慢六七八一二三四五六七八。下课了，喘的不行，喘到不行，好喘啊！怎么会这样呢？累吗？累，很累哦，比想象中的累。哎，你给我看你的衣服，兔年现在的衣服是一个爱心，它流汗流成一个爱心，蛮可爱的。你凭什么用这种语气来？不是，因为我以为它是个，我以为它会很没用啊。而且你还被称赞，可能可爱吧。OK， 或者是给新手一些，你新手运跟打麻将一样，给新手一些不一样。好 ，OK。他要去洗手间。哦，他要去洗手间。拍一下他上厕所的样子。好哦。现在要去吃午餐了，刚刚实在是消耗了太多的能量，正在寻找要去的餐厅。要来吃这间咖啡趣，蛮多东西都没了、欸。对啊，这边没了，然后这个没了，所以只剩。我点的是蒜香牛肉，分量是蛮精巧的、嗯，还有一个小水果，嗯、看起来蛮咸的吼。嗯，而且它有用这个哎、欸，那是什么？大红袍。哦。就是一些感觉不是随便的辣椒。它不是有一个那个圈圈吗？我就直接放弃。那你就用。我就说那我不用了。可以泡特效。有文字特效，反正现在这两个人就是很会剪片，跟很会用特效，在数落我说这有什么困难的？困惑，工作加油哦，拜拜，拜拜。实在是太热了，我们一身蓝骨头加老骨头动一动之后，无法再继续用步行，好没用，超没用。现在要回家继续工作了，干巴爹。好夸张，好夸张，什么意思？好离谱，是要干嘛？不是，因为我其实是订小巴士，
结果呢？结果他来了大巴士。你根本就是付大巴的钱吧？这个会不会也是小巴？没有没有，因为大巴399，所以加了两是这个。今天就是。沈老板要带我们出去玩，是玩吗？是玩啦，不敢讲话。玩啦，有的吃，有的住，就是玩，这样就是玩。你为什么还戴着护目镜？因为想说当装饰也蛮漂亮的。谢谢。我们这边有个搭配，好久没有搭游览车了，真的。我们今天要去宜兰，是宜兰本人吗？还是礁溪，还是侧碑？侧碑要长点，但是它的长度好像没有。东山河的东山吗？哦，好，出发。那个第一站搭，我刚在看手工艺品，然后 Hello， 有没有要理我？我现在要打老师交通。第一站呢，我们要去吃土鸡城。耶、yeah ！好冷静哦，我有点不爽。再重来一次，重来一次哦。好，第一站呢，我们要去土鸡城。耶、yeah ！很好，很好，这是我要的反应。怎么穿不过去啊？哦，穿过去了，穿过去。它有点难，后面扣，它后面不用管它啦。好重哎、欸！你又变 Vicky 了。你带没有它那个拉扯感？你又变 Vicky 吗？变 Vicky。因为我的洞打得比较好。哦、你那是在哪里打的？啊！哎、欸，它被我扯下来了。坏掉了，后面破坏掉了。哦，他刚才脸整个绿掉，他脸就有蓝皮肤，怎么办啦？这个修不回去，修不了。第一站到了，今天路况蛮好的，所以没有什么太塞车的问题。然后我们来吃鸡，凤瑶鸡，这边还可以外带。还有一只鸡的样子，然后它这边就是可以点一些青菜类的东西啊，这好像一些柿子，我超爱芭乐汁。麦克风，对啊，可以夸张。哇，哎，你那个卡具好没料。对啊，因为我不想我的宝宝们饿到。播完了。对啊，他播完了。是啊，转眼间。哎、欸，这一碗多少钱？你愿意吃？你说付我多少钱吗？对啊，两百块，两千。而且你要这样摇摇摇摇摇哦。1500。1500。开5000哎。杨丞琳拿1500出来。蛮赚的。我们今天很像是一些进香团哎、欸，就是定点吃饭、啊。什么啊？啊，我就是喜欢这个、啊。这个牌子超好吃。你去哪里买的？屁啦！我最爱这个哎、欸。我最爱的老人香，最好吃，最好吃。12送1，所以就直接买12包，好疯，好笑。现在突然到了，就是大家吃饱咸甜点时间。对，现在突然闲了，突然觉得好像可以来点甜的，要去吃安许愿的那个香菜花生卷冰，无忌花生卷冰淇淋，这个。天气好好哦，好赞！经过这个柯氏葱油饼，那我们是要买这个无忌的花生卷。我要，我要。二三四。你吃花生吗？你不吃。啊？为什么？吃。旁边好吵，好多八婆。没关系。那你等一下会吃吃看吗？我不会想要特别吃吃看。OK， 好，谢谢。访问结束，谢谢。有人逼我吃，我会吃。那我逼你吃。可以。这看起来很像春卷呢。它就是春卷包那个、哦，你没吃过？没有啊，你没有吃过？我都市怂啊！你真的都市怂？你第一次吃吗？嗯。你吃香菜的？嗯。欸、很好吃哎、欸。很好吃。而且你要加香菜。而且我很爱花生，所以这很棒。介绍一下你今天的穿搭好吗？我没有什么穿搭哎、欸。哦，有啊，我的穿搭重点就是在拖鞋。这预购到什么时候呢？这预购到10月31号。那不好意思，本影片上线已经是11月3号了。可不可以剪认真一点？是啊，你去吃麻辣锅，为什么还要别人帮你咬冰淇淋？是因为我真的吃得太多。
饱。少。听说我怕我就走起来之后我会吐，那吐了大家也都不好看。那沈杰还有体力，我就会说，不好意思，那你为什么？沈，拜托你可能可以帮我看一下什么口味，然后帮我装一下冰箱。重点是你还要他打电话跟你回报。哦，因为我想说他不能打暗号吗？他突然大吼，我觉得也是大家也不好看。他可能觉得我要再走回来报告，心疼的人就走两趟。对啊，不用走两趟。我说，哎，你再跟我讲，就用 LINE 跟我说。我们现在来到一个不晓得是哪里的地方，要来吃香肠，然后刚刚还找不到路。它长得好特别哦，没有那么大只啊，有这么大只有一点可怕，而且还长这样子弯弯曲曲的，我觉得够烫就好吃。好低的标准，对啊，好没有鉴别度。那你的标准有咸就好吃，嗯，好吧，我觉得是你会喜欢的，嗯，不是偏甜的，不到甜死，但有一点就是肉质的甜，好吃。今天这个民宿布置的是海岛风情巴黎风，然后有好多这个小灯，感觉是可以点酒的那种小吧台，还有自己做霓虹灯，蛮用心的耶，蛮美的耶，这个景。等一下，我会不会掉到后面的田啊？不会啦，我等下掉怎么办？那你就没有用好啊。哇，好好玩哦！真的？对。真的好，谢老板。要吃什么？要吃什么？跟我说。有泡面吗？泡面都卖完了。老板前面怎么称呼？你可以叫我 Toby， 但是晚上就叫我 Jessica。好差好多，哎，我被问不冷不累的这段。我们刚刚在牌桌上面厮杀了一阵之后，阿姨准备了私厨给我们，然后摆在这边，看起来超漂亮的，非常的有气氛呢。好棒哦，这玉米感觉很特别。嗯，有干贝耶，好赞哦。干杯，干杯。你现在这样拍起来真的有在巴黎岛风吧，海边风有吧，我们这样拍起来有啊，黄丹海边，黄丹海边，巴黎岛一定有点黄丹啊。牛小排跟松板猪，板友帮我拍香肠鸡肉吗？哦，上边一比例输了牌奖，怎么那么好，有葡萄啊，我买的猪猪带葡萄给大家吃，因为我带的。才不是带葡萄，还要从北买的。脸有漂亮吗？然后身体好，好严。刚说什么很严？拍得很好，很漂亮，对不对？那是你的问题吧？什么意思？什么哪有延伸？另外一边的时候，这边呢、啊？你看你的脚多长啊？脸看起来多长？还不错吧？还行，满意吗？还不错，很开心可以跟大家来这个小旅行。刚起床，我睡得没有很好，床有一点软，然后枕头有点太高，所以一直动来动去。吃早餐，吃早餐。我最爱抹酱了，但是阿姨帮我烤热吐司，看起来。好干哦，那个火力用变成烤焦面包。对啊，啊，你知道烤焦面包？你还谁不知道烤焦面包很可爱？我不是咖喱面包哎、欸，我没有，你也是牛角面包。他说牛角面包是以层层堆喜欢钻牛角尖与面包组合成面包，因为个性问题常常有无味的烦恼。我们吃完早餐之后，整个变天，傻眼。最后一刻还在车库。现在上车，我们要准备回家。天气好差，天气好差。其实我们昨天好生气，但还好我们都已经拍完。可是我以前小时候都会在这种上洗澡。到台北了，我们现在要回家了。
拜拜拜拜。好啦，这个月的 vlog 就到这边结束了，感谢本集财神日本虎牌赞助播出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到下方资讯栏的连结参考，最后别忘记按赞订阅加分享，也欢迎追踪我的 Instagram 小老鼠 SEB_LO， 我们下个月见，拜拜。怎么有人在叫，怎么有人在叫啦，不行啦，不行啦，这我怎么办啦，这不行啦，不要害我啦，这不行啦。